刚做了一个电烙铁专用的电源，可以显示电压、电流和功率。这个是第二个电烙铁了，第一个刚用了几天就给烧坏了。当时我用可调电源给它供电，误把20伏调成120伏了，瞬间电烙铁就烧了。于是我就决定做一个专用的电源，正好把我手头这个铝合金盒子也利用一下。咱们看一下制作过程。下边一直有个铝合金的盒子，它没啥用啊，作用就是把这个垫高，太低的话这样调节不太好调。纸盒子里边是个24伏的电源，它是直接给这个电烙铁供电的。没有这个供电的时候，我首先用的是这个65瓦，但是我感觉功率再大点就更好了，我就买了个小米官网买的120瓦的。但是呢，由于协议的原因，它最高也是支持65瓦，没办法，只好用这个24伏的电源调到20伏，直接给它供电。现在呢，准备再升级一下啊，找一个电源塞到这个盒子里边，这个盒子也能利用一下。然后这侧面呢加一个电压电流表。为了和这个盒子匹配，你看我找了好多电源。现在用这个是100瓦的24伏4.5安，这个放不进去的，因为中间它有个这个，然后这个就不用说了，虽然小点也放不进去。这个是100瓦的，但是呢，你看这个太大了，然后没办法用这个金升阳这款小体积开关电源，这个是24伏6.5安的150瓦的，比这几个功率都大，而且呢它体积还小，你看正好放进去，这儿多了一点儿，把这个切掉就可以了，放进去。这个很不幸啊，还得改。你看这现在24伏，我调到最小，看最小是22伏，还是有点高，把它调到20伏才行。所以说要拆开看能不能改一下。拆开了，咱们反过来看一下，这两个是整流桥，然后这两个是摩斯管，其中这个呢是氮化钾材质的摩斯管，然后这两个是驱动芯片，这个是光耦。咱们今天主要是改这一部分啊，这是稳压部分，431在这里，咱们看一下啊，这是它的稳压反馈电路啊，这是 TL431。刚才咱们把电压调到最低，也就是把这个电位器拧到最上边，就是最大值10K， 电压仍然是22伏。要想把这22伏降到20伏呢，要么把下边这个阻值增大，要么就是把这个47K 减小。我选择呢是47K 上并了一个220K 的个电阻，这样好操作。放上去之后呢，测量一下电压18.7到23.5伏可以调整，咱们把它调到20伏。调完20伏之后呢，我刚才做了一个极限测试，它最高可以达到200瓦，也就是可以达到10安的放电。咱们看一下10安开始放电，看 199.9 200瓦，它标称是150瓦嘛，所以说这个电源还是比较厉害的，可以带我2把电烙铁都没问题。下一步呢，咱们就把电源准备装进去，还需要开孔，这个位置我已经画上去了，电流表我也测试了，都正常。然后这个插件呢，需要把它拔掉啊，电线直接焊上去，这样能减少高度，因为这里边空间太有限了啊。我这儿没有啥专用工具啊，我用最笨的方法，电钻钻成孔，然后用锉刀一点一点把它锉出来，这个花了很长时间。这个弄好了啊，我发现这个电源这样放就不用切，这样是正好的。看这样直接能放进去，然后表头这块得切一块啊，不切的话你看这个碍事儿。然后开关呢，你看这个也切断了，并且呢只能朝下放啊，朝上放的话又顶住这里了。两侧用这个透明的亚克力保护板呢给它整上去。下一步呢就把它组装一下，装好了，前面是这样的，侧面透明的，然后下边呢有2颗螺丝来固定电源，它在里边是不会动的。后边是有一个防水头，避免磨坏这个电线。多亏了这个极升阳这款小体积开关电源，这样漂亮多了。这是整体效果，也非常不错。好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